验算完毕，鄙人惭愧，不懂德语。听说李科长曾在德国留学，那就赶快为大佐翻译吧。升温了吧？回答大佐。马上！大佐，不必问了，根本没有成功，验证失败了。无论什么样的天才，绝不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破解2代恩尼格玛机的结构并完成改装。这一切，不过是李宁玉在欺骗大佐，掩饰自己罪行的诡计。彼女を取り調べ室に連れて行け。好，報告します。所長、これは何だ？これはジェンション氏の部屋から見つけたもので、集客されるはずだった李寧玉の下書きです。大佐、2台機の設計図面です。全速。全速。早く軍医とくれ。彼女は必ず食わなくちゃ。早く。大佐、これね、乾杯してない。この伝聞を訳したんだ。それだ。早く。はっ。是军医，好像是去往会议室的方向。大佐、全速こらえで命に関わらない。全速遅しだが軽病ではないか。大佐、ジェンションホを連れてきました。確かに李寧玉が全速を持っていることを証明しました。そうか。大佐，这是他在德国留学的时候落下的病根儿，平常也就是咳嗽几声，但只要工作紧张、劳累过度或者情绪激动，那就了不得了，几乎有窒息的可能。放心吧，有我们的军医在，你的手下不会窒息而死的。不过他确实是一位破译的天才，帝国不会浪费这宝贵的智力的。只要你们对帝国有足够的忠诚。彼女を部屋に返せ。休んだら解読を続けろ。はい。你睡了7个小时啊7个小时。森田下令，你休息的这段时间不算在任务时间内。怕他们抓我的手。只要你不是割断我这只手，我就还能继续破译。这就这么重要吗？17个人，我能杀16个。
只要你有把握帮我干掉最后一个，我就能把你送走。你说什么？这艘船上日军的防备我已经摸清了，我有把握挟持森田，抢到船舱后的救生艇。你用不着这么做。就算你成功的破解二代机，森田也不会轻易放过你。金生火一心只想要攀附顾明章，也不是真心想要救你。你唯一的路就是让我送你走。可我不想走，我也走不了。走不了是因为他吧？跟你没有关系。早知道我就该杀了他。住口！吴大队，我早就跟你说过，我不是一件物品，不是一支手枪。你杀了人，夺了命，就能把我占为己有。可我是你的。我跟你谁也不欠谁的情，从来都不欠。我的命在密码里，你的命在刀尖上。既然道不同，就再也不要说谁带谁走的话。有事吗？吴大队，抱歉了，来的不是时候。滚！顾小姐来的正是时候，吴大队要回去了。明月，你明知道我只会杀人，我就这点本事能够救你出去。戏看够了吧？李科长，要不是我这个看戏的，您这台戏还得接着演下去。你应该感谢我。聪明漂亮，年轻富豪长出，寻常千金小姐钓金龟婿，都是出洋留学，逛舞会开沙龙。请问顾小姐到底是为什么，偏偏要进这种鬼地方？因为我要钓的不是金龟婿，而是另外一个人。谁？你，破译天才李宁玉。我可没有说半点假话。我跟刚刚吴大队长一样，那么真心实意。你别误会，我和他也不一样，因为我想变成和你一样的人。变成我？异想天开。我就是异想天开。就因为今天在会议室，你跟我说的那番话，我就有了这个疯念头。这个我也给你瞒住了。把它收起来，还给金生活。玉姐，你别逞强了。你是天才，可你也是血肉之躯啊。金生火这道密电是假，可救你的命是真，是生是死，你自己看着办吧。你是怕我死，还是怕你自己死？为了自己逃命，你用这条假密电来侮辱我，还一脸施救的居高临下。顾小姐，你可是比金生火更无廉耻。我没廉耻。你这次的成败关系这4条人命，
你要把整个机要处的生死都压在自己那点天才上吗？可你真是天才吗？真能战无不胜吗？为了你那点虚荣狂傲，也许还有森田许诺你的加官进爵，你要把所有人都拉着陪葬，亏你还说得出口，是我没廉耻。蠢货！金生火竟然把你这样的蠢货硬抢来机要处，他真不配继续做这个处长。你什么意思？你是个蠢货，蠢到以为一个情报人员不惜一切破译天书，只是为了虚荣狂傲，为了立功受赏，难道不是吗？一个谍报人员，可死不可辱。这个时候，金生火和吴大队都以为你接了这条假密电。那封假密电他到底收了没有？我们很快就可以脱困了，一时半会儿金处长不会再来逼你、算计你了。是哮喘吧？那试试这个。这是什么？甘草片，这个对平川止咳很有效，你试试看。怎么？你怕我在里面放了氰化钾？有时候，我倒是希望吃下去的就是氰化钾。你干什么？你要去哪儿？继续破译。还不到30个小时了，他还在昏睡。听军医说，刚打了1针，现在哮喘止住了。敢冒昧的问一句，顾少尉，这消息来源？从军医药剂师那买来的。日本人讨厌美国，可是不讨厌美元啊。这日本人里边也有不喜欢美元的，比如说森田。这船上谍影乍现，这森田不动声色，这就说明他森田根本就没想成，他想玉石俱焚，一网打尽。那现在怎么办？只有一条路，把军统间谍的罪名都推给李宁玉。你马上去他仓房，好生伺候他，让他信任你。都是女人嘛，有话好说。金处长，您就不怕吴大队长的杀手刀啊？他，说实话，这军统间谍的罪名就是他弄出来的。李宁玉真要是死了，全怪他自己。那请你回答，谍报的职业生命是什么？谍报的职业生命就是生命，是生命，是毁灭，毁灭黑暗，毁灭光明，毁灭阴谋，毁灭正义，毁灭秘密，毁灭信任，毁灭一切不能被毁灭的存在。谍报就是从天庭上倒下火种的普罗米修斯，让黑夜里的秘密再也无法隐藏。如果真存在你所谓的无法破解的天书，那也无所谓，只能把我自己投进火里，让它烧得更热、更烈，直到烧掉天书。
你的命在刀尖上，既然刀不动，就再也不要说谁带谁走的话。吴小梦，开门！马上开门！谁呀？是三姐孙一，开门！等一下，来了。少佐，现在是凌晨3点，有什么紧急任务？你马上跟我去会议室。会议室？那不正在……李宁玉受了重伤，无法执行改创了。他点名要你协助，马上去会议室。如果没有在规定时间内完成破译，后果你和他共同承担。我要先换衣服。有时候，我倒是希望吃下去的就是氰化钾。玉姐，你怎么了？又犯病了？手怎么肿了？别废话，还剩不到10个小时。现在我发指令，你操作。可是我没改装过密码机。你死过吗？像敬畏死亡一样，敬畏你手中的机器。你就能完成这次改装。为什么会选我？你说，你想成为像我一样的人，我相信你说的是真的。可惜啊，一套杯子正好8只，被吴大队捏碎了1只，要不然正好凑成8个音符，可以奏一曲平安夜了。金处长，你就这么笃定，今天夜里一定会平安？天就快亮了，再过8个小时就是森田规定的时间。如果破译失败，我们所有人
都可能以任何罪名被处决。天无绝人之路，吴大队何必如此悲观？你在杀人，吴大队这是什么意思？船上出现间谍，森田迟迟没有动静，就是想要一网打尽。等到任务成功破解，再把所有人都灭口。我相信这点你也看得出来。但你现在还这么逍遥，应该是找了替罪羊吧？吴大队是在担心你自己。不止我自己。照你这么说，那吴大队，你也在杀人。昨天发出去的电文内容，只有你吴大队一个人清楚。你完全可以把间谍的嫌疑都栽到我金某人头上。等森田查到电文的内容，那你和李科长都可以洗脱罪名。但我还是要提醒你吴大队一句。我和张司令的情面实际上是很薄的。如果这嫌疑都在我金生火头上，那张司令一定会丢车保帅，不会冒险救人。到那个时候，你吴大队就是害人又害己了。这点只管放心，吴某发的电文丝毫无涉金处长。是吗？嗯。但张司令接到，就一定得来。入れ。大佐。リユや成功した？まだです。これは本部から送られてきた解読した伝文です。酋長。もう一つおかしなことが。本部の捜査でこの伝文はジャオゾン司令部に送られてきたものだそうです。何？このスパイはジャオゾンの手下で純生法密航の中にいると判断できはしないでしょうか。直接自分の本部に暴露して、これはプロのスパイやるわけじゃないのことだ。これは俺が信じてる。ひたすら重要な情報を発信するのは何が伝えたよ。なのに偽での危険を回想してない。まさかこの船なんかとても重要のもっと重要な秘密あるのか。大佐、今の状況ですと特務機関に申請した方がいいのでは。水井少佐の意味はあんな出身低いの特許は日原に俺たちの情報部に調査するのか。もう必要はない。この船の出る人たちはみんな何かもよりは複雑だ。俺は解読の根性がない。はい。彼女は解読成功するのか失敗なのかもう考えないわ。このゲーム終わってしまっちゃう。中国その人の天才少なくなれば大日本帝国は統治は長くなる。俺たち今現在ここ静かにここにまと委任の運命の宣告をしましょう。不要管我，继续。记住，
次失误，就会导致密码机损坏，无法完成改装。这李科长戏码做的也太足了，他非得等到最后一刻，确认自己破解不了恩尼格玛，才肯用那道假密电过关吗？也许他根本就不会用你那道假密电。那我们只剩下张司令这最后一根救命稻草了。他能来吗？我老爹，你肯定认为像我这样的人，一定是权欲熏心。可你知道我为什么非要权欲熏心不可？知道吗？因为我就是不愿意看到今天这样，眼巴巴的等着别人的尚方宝剑刀下留人，懂了吧？走，行きましょう。隊長、交通司令部からの伝聞です。面白いな。長司令が現場の監督するのため船に人を派遣してくるなど、どうやらあの伝聞は確かに長司令に出したものだ。長司令が敵に内通しているのでしょうか。副官につけろ。次の港で止めろ。長司令が派遣してきた人を船に乗せてくれ。はい。时间到，还有7分钟。小孟，照我刚才说的做。干我们这一行，每时每刻都在跟死神捉迷藏。如果你过不了这一关，就根本无法成为王。只有一条路，把军统间谍的罪名都推给李宁玉。都在同一条船上，难逃同生共死，你好自为之。谍报人员的职业生命是毁灭，毁灭黑暗，毁灭光明，毁灭阴谋，毁灭正义，毁灭秘密，毁灭信任，毁灭一切不能被毁灭的存在。
改装已经完毕。该给我女儿写信了。这可是你们最后的机会，希望你们能成功。恳请大佐把所有的专家都叫到这里，现场验证。如果你破解失败，那所有的人可都是见证。纵然皇军惜才，也不得不执行军法。不过看来，你对你的改装还是十分自信的。是否改装成功，我并没有把握。我只知道，恩尼格玛机是人类机械加密史上的最高峰。如果我可以破解2代密码机，那就意味着，在密码界，人的智慧依然可以战胜机械。每个投身密码专业的情报人员，都应该见证这个胜利，提醒自己，我们这些人存在的价值。如果我失败了，吾将上下而求索，虽九死而犹未悔。那就用我的死激励他们继续破解恩尼格玛机。疯子，无论如何，我都非常敬佩战士冲向死亡的勇气。水井少佐、みんな知らせて会室に集合。発見の結果を検証する。好。等等。森田大佐，请不要通知金生火处长。为什么？因为他只是个官僚，早已不配称为谍报人员了。这个科长实在太厉害了，太早了，请看样子李宁玉还是用那个加密点了。李科长，顾少尉，人都到齐了，可以开始了。小梦，你来吧。这是什么？破译的德军电文。情报部这么急于破解2代恩尼格玛机，我想应该是为了监控德军对苏的战略动向。密电内容是：莫伊。李科长，你成功破解了2代恩尼格玛机，你的大脑战胜了机械，恭喜你！
心のことを教えた。可惜玉姐还在昏睡，喝不了这杯庆功酒了。你以为这杯酒是给李宁玉倒的？等着吧，船就要入港了，喝这杯酒的正主就要到了。怎么是他？昨天的电儿女，你到底发了什么？他谁啊？张司令的机要秘书，白小棉。看来这张司令是跪脚不愿踏显地，把他干儿子给推出来。来，白秘书请。香槟王 Dom Perignon， 民国10年收成最佳的葡萄酿成，据说当年只有100箱从欧洲运往美国。金州长，向来知道您手里头有好酒，但真没想到还有这么好的。欧洲一流的品酒大师也不过如此。金处长您谬赞了，小子无能，也就这么一丁点不值一提的闲人本事，比不过您金处长。对了，金处长，水上盘桓这么多天了，断粮了吧？哎呀，受之有愧，却之不恭啊！多谢白老弟。顾小姐，水上潮湿，盥洗都不方便。这个呢，应该合用。只是不知道顾少尉平常用的是什么牌子，所以就顾姐先将就下。白秘书，这可不算将就了。不过我倒奇怪，您是张司令的机要秘书，怎么行事周到的，倒像是司令的勤务兵啊？小孟，这也不过是在下另外一点不值一提的微末长处罢了。吴大队，你的兵把我搜得差点跳了水，怎么白秘书这一厢细软倒能安然无恙地带上船来？也是因为白秘书这不值一提的本事吧？好了好了，不说笑话了。白老弟，不瞒你说，这次千方百计把你请来，是这帮兄弟需要你来救命。
coming